大家好啊！现在来试一下那个百家乐的啊，是最新科技的啊。本来是8副牌的，我现在试一下1副牌给人家看，给你们看一下哈。8副牌也可以的哈，都是一样的哈，1副、2副、8副。我现在试1副给大家看一下，都是一样的哈。我现在洗好放进去，然后可以知道是哪一家啊，哪一家是最大的哈。现在的话，我想是祥家赢，祥家是2，祥家哈，我现在祥家赢啊，给大家看一下哈，这一家祥家啊，祥家这一把赢的哈，祥家补牌5点这2点祥家赢，没错再搞多一把，就是现在我第二把的话，我想也是一个庄家赢，也一个祥家赢，再来一个祥家赢咯。祥家的话就是这家哈，4点补牌，祥家赢不会错的哈。再来多一把，就是我现在这一把的话，我给庄家赢庄家赢，不会错的，效果是100%的哈。这一家赢的哈，那补牌9点再来多一把，祥家赢了，庄家赢了，再来多一把庄家赢效果是非常好的哈，庄家赢的哈。庄家9点是不会错的哈。今天的视频就录到这里哈，效果是非常好的。有兴趣的话可以加我们的微信打我们的电话哈，效果是非常好的。谢谢大家。